我是柠檬哥哥，还有我们的好朋友猫猫、亮亮、点点，还有小蜜。今天我们要跳的歌是《聲言講嘅》。人偶，年古嘅，人偶，再發發，指嘴巴很大，再發發，指嘴巴很大，作穿，作，穿，笑爺爺，笑眯眯的，笑爺爺，笑眯眯的，罵人，什麼人？罵人，什麼人？娘，你的，娘，你的，娘妹，你的媽媽，娘妹，你的媽媽。哇，小朋友好棒哦！剛剛的客家話大家都學會了沒？現在我們再唱跳一次。哦啊啊啊！聲言講嘅。客家童謠是不是很可愛呢？哈克哆瑞咪，我們下次見嘍！張偉亮，張偉亮，下次見，再來玩哦！攝影機大哥，拜拜。